有关门跟没关门的差别在哪里？严重性在哪里？有关门的房间这么干净，没关门的房间浓烟密布，因为烟囱效应，烟是往上飘的。无用到上好啦，但是当你用到的时阵，你就知伊的价值就到这里啊。所以讲为着要来响应着咱县长推动这好的政策。所以阮四河公所该便利预算，以及阮的弘扬食品、福记食品、阮的海鲜宫、餐厅宫拢斗参与、斗三工，所以阮四河差不多是100%。经过我们2年的努力，目前已经装置到74.5塔线。那原则上，目前我们云林县来缺4万颗助警器。那这个年度预算可能我们县长也争取到有企业要捐赠大概1000万，将近4万颗。那这4万颗只要一进来的话，我们会在明年度来规划可能在尽早把它全线来安装完毕。从我上任开始，我们看到助警器的安装率只有17%哈。那我们希望保护每一个乡亲、每一个居家的安全，所以呢，我们透过各个善心人士，还有各个企业以及各个公庙的一个大力的捐赠哦。到目前为止，我们针对云林县境内的低收入户、中低收入户，还有独居的长辈，以及身心障碍的朋友，还有家里有6岁以下的孩子，已经达到几乎100%的一个安装了哈。那我们现在还希望透过更多的企业的一个帮忙年底我们希望达到80%的全县的安装率。那我们也期待在明年3月我们就要达到100%的这个安装率。然后今天呢，我们特别一个誓师大会，就是希望我们的防火宣导的姐妹呢更加落实到我们云林县每一个角落甚至透过机关团体甚至透过村里社区里面来将我们这样的一个防火宣导能够深入民心小火会。